經濟部甲中油呢有來推行通霄到大潭第2條海底天然氣管線的計劃，這是要來因應需求，也有改善能源的調度。工程是要投入400億，不過即馬除了是受人這個有加補錢以外，同時也有可能影響到北海地的生態地。中油三接都是第3座液化天然氣接收站，北檢當日前辦工程預算涉嫌鋪報超過100億。另外，中油閣要佇通霄到桃園新屋去做第2條天然氣海管，長度大約78公里，然後沿深圳一路轉入第61線，設陸上管線到大潭配氣站。計劃禮拜一上日寬頻會議，引起環保團體不滿。工程要投入400億，除了這期強健有弊端，嘛指出第2海管影響的範圍是北海地的棲地，但是中油的海洋生態調查有半數無甲時間影響範圍。見後頭，閣無公開航價都閃避環評的審查。環評書件裡面的鯨豚調查，就只有側線，完全沒有給航機圖，沒有給航機圖，我們怎麼知道你到底有沒有跑完的完整的側線？我們的環評的專家學者、環評委員要怎麼查核，要怎麼審查？環保團體認為，無應該第3接犧牲海草島生態以後，閣要來犧牲即馬已經存無甲50隻的北海地。面對這期，中油表示，設管線有採取回避敏感生態區來規劃。主管機關經濟部表示，地權說書有機保育對策，未來在北海地的棲地作業船隻航速會有限制，嘛即是監測來兼顧環境甲能源安全。計劃期程化大約5年，預估在121年進入我們的營運期間。在管線路徑選定上面的話，我們優先採用回避的原則來進行規劃，以有效降低或避免對於環境的影響。我們在環說書已經擬定嚴格的保育對策，包括對中華白海豚重要的棲息環境內，我們的船舶航速會保持在6節以下，同時將配置鯨豚觀察船進行監測，確保對保育類動物不會產生不利的影響。經濟部表示，中東戰爭衝擊到咱國內的油氣供應甲會員調度，希望中油去做第2條海管的計劃會當得到支持。不過，環保團體也以極端氣候的風險提出警告，表示未來在通霄的海管地到7條，過度集中，若准風台天災去影響到海底管線，流出來的溫室氣體會對環境有嚴重的衝擊，呼籲要愛把這個開發案推動起。記者盧尚如、鄭俊佑台北報道。